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上节课呢，咱们学完了原字符，就是原子，对不对？嗯。那这节课咱们来看一下正则表达式中的原字符。那原字符呢，是大家觉得正则比较难学的一个知识点。嗯。其实它没什么神秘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嗯。为什么大家觉得它比较难学呢？因为原字符基本上都是一些特殊字符组成的，对吧？对。所以大家一看到这些特殊字符就觉得比较头疼。嗯。其实一共咱们需要学的特殊字符也没几个，就这么几个就够了，对吧？所以呢，你都不用课下记，你只要跟着学过，那基本上也就都能记住了，嗯，对吧？只不过在一个模式中使用多次，你比觉得怎么的？晕。对，比较晕，对吧？那原字符是干嘛的？原字符是不能单独出现的，它是用来干嘛的？修饰原子的，对吧？对原子进行一些限定的，嗯，一些功能，对不对？比如说，咱们先看一下，这节课咱们就看一下星号、加号、问号以及这些花括号的作用是干嘛的，好吧？我们来打开这个做一下笔记，看一下原字符。首先要知道，这个不能在正则表达式中怎么的单独，原字符不能在正则表达式中单独使用，对不对？用来干嘛的？修饰原子，原子的，对吧？嗯。咱们先看一下第一个什么星号，对吧？那星号干嘛的呢？用来这个，用来修饰其前面的原子可以怎么的出现多少个？零个、一个或多个使用的，它必须得放在原子的后面，就表示它前面原子你可以不出现，也可以出现一次或者出现多次，是这个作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做一个字符串，这是一个测试，一个字符串，再来一个正则 ，reg 等于，匹配一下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想匹配这里边的A， 对吧？或者是匹配这里边的 T 之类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把刚才的上节课咱们写过的公式拿过来 ，preg 下划线 match 匹配 reg， 然后呢 str。然后匹配到这个数组里，对不对？然后输出怎么样？正则谁呢？这块 $reg 和字符串也加出一下 $str。匹配成功，否则咱们只说出一个匹配失败，对吧？这样的一个符号。现在你看一下，我匹配 T 的时候能不能成功呢？对，这块正则斜杠 T 和字符串它匹配是不成功了，嗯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如果加个星呢？比如说这里边一个 W 吧，你看我匹配 W 能不能成功啊？是不是失败？但是我如果加个什么，这样写吧，HERRO， 原来没有 E 对不对？我匹配个
这样吧，用这个词换一个 GOOGLE， 看到了吗？我匹配 G， 然后 O， 然后什么 GLE， 匹配这个词肯定没有吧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是不是俩 O 啊？对，来我们看一下，刷新一下，说匹配是吧？是吧。但是如果我在这块 O 这块我加一个星，就代表什么呢？加一个星之后，就代表这块 G 这个 O 它前边的字符可以出现几次啊？零次、零次、一次或多次，是不是呀？那这块 O， 你看，如果不写这个的话，这么写是匹配一个单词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么写的话，证明两个 G 之间这个 O 可以没有，可以出现多次。嗯，来看一下，现在能不能匹配成功呢？可以，是不是可以匹配成功？对吧？我把匹配成功的字符我们也打印出来 ，print r， 打印一下 $ar， 对不对？你看，是不是把这个 Google 这个单词匹配出来了？对，是匹配出来了。嗯，那如果我这块没有呢？匹配不到。这样匹配不到吗？对，可以，因为零次也行，对不对？嗯，你看也一样能匹配到，看到了吗？对吧？因为有星，是不是一样能匹配到？如果有很多个呢？也可以。有这么多，你看一下，能不能匹配到呢？能。也可以，对不对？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星号的作用，是修饰前面的原子可以出现零次、一次或多次，对吧？任意次。对，任意次。零次、一次或多次嘛，这不就是任意次嘛，对不对？那大家记任意次好记的话，那也可以任意次，对吧？嗯。那现在这个符号是不是就记住了？嗯。那如果没有这个符号，你想匹配一个 O 的、两个 O 的、三个 O 的，或者是无数个 O 的，多少个都可以的，是不是就做不到了？嗯。那有这个符号，是不是就把这个扩展了？对吧？那我们再看一下加号，这个符号，嗯，用来。什么修饰其前面的原子，那都得放在原子之后，对不对？可以出现一次或多次，怎么呢？不能没有至少对，至少要出现一次，看到了吗？所以这块如果我把它改成这个。你知道吗？改成一次，改成这玩意儿改成加号，看一下，那出现一次可不可以啊？可以，可以，对不对？嗯。我出现多次可不可以啊？可以，看一下，这块出现多次，这样我们也可以，对吧？但是我不出现，不行，看一下就不行，嗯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呢？如果想做到前面原子至少出现一次的话，就用加号。嗯，听懂吗？这也是咱们使用符号非常居多的一个原字符。嗯，它和星号比就少了一次零，对不对？嗯。那我们看，这都是多次，对不对？嗯，一个至少一次，一个至少零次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个问号。问号看干嘛呢？也是用来修饰其前面的原子可以出现零次或一次，看一下跟上面两个是不是还有区别了？问号，问号的作用就是要么你不出现，要么出现只能出现一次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如果我把这个改成问号，你看不出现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可以，这个 O 不出现是可以的，匹配成功，对不对？嗯。出现一次可不可以呢？可以。对，零，哎，哦，不是零啊，出现一次，是不是可以的？对吧？那出现多次，可以，这就不可以了。嗯，这就匹配失败。对，这就是我们什么问号的作用。嗯，对吧？那除了这个，咱们这块零次、一次，然后或者是一次多次，或者零次多次，对不对？嗯，那有没有一种办法能限制次数呢？可以用什么？用大括号，知道吗？里边你写几就能要求这个必须有几个。比如说我写三，对吧？这里边写一个 n， 比如说 n 就是写个 m 啊， m 如果等于三的话，那是什么？就是
用来修饰其前面的原子只能出现什么？出现 m 次，多一次和少一次都不可以，对吧？比如说我这块现在把问号去掉，我用大括号写个三，对吧？那这里边你看我写两个行不行？两个也不行，是匹配失败啊。那我写三个可不可以啊？可以，看一下结果是不是可以的。我写四个行不行啊？不行，看一下是不是都不行，必须是正好三个，这是第一个，对不对？第一种情况，大括号这个有多种情况，看到了吗？如果我写个 n， 写个 m， 假如说这个情况是二和五，那是什么意思啊？可以猜到吧？对，用来修饰其前面的原子怎么的出现个数在二到五之间，包含二和五啊，包括二和五，当然这块最好别叫二和五，什么出现次数在 n 和什么 n 和 m 之间，包括 n 和 m， 听懂吗？所以这块我写上一个，假如说这块是二五，那我写四个可不可以？是不可以啊？是没问题的。那假如说我这块写上很多很多呢？不可以，不可以了，超过这个限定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还可以写这样，我们还可以这么写，你看我可不可以这么写呢 ？n 逗号，比如说这块二逗号，那这就是什么意思啊？用来修饰其前面的原子可以出现至少两次，是不是两次以上啊？现在我这个是不是在两次以上？如果把五去掉，二逗号，你看是不是在两次以上？是不是可以匹配成功？但是少于两次，比如说就出现一次，是不是就不行了？不行。啊，两次是可以的，包含两次，对吧？匹配失败了。那有没有这个符号啊？那就这个都有了。那有没有前面逗号后边加个 m 呢？比如说什么？比如说这块是五个一底，可不可以这样做呀？那我们试一下，看允不允许啊？我这块加个五，只要是五个一底，是不是都让它允许啊？看行不行呢？匹配失败，不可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五个一底，你完全可以写个零到五吗？是不是？是不是就可以了？所以它只有正的无穷大，没有小的那个最小值，你写个零到五就行了。所以只有逗号后边能过，所以这个是不允许的。这个什么不行，对吧？可以以零开始，是不是可以做这么做呀？就行了啊。那像上面的星号，我们可以如果用这个符号来表示，能不能做到呢？看零逗号是不是零个以上？对吧？那这加号呢？可以用什么表示啊？一逗号是不是一个以上啊？那问号这块是不是可以是零一，对吧？所以对上面这三个是不是更好理解啊？那这些就是用来出现重复次数的一些原字符，听懂吗？这节课咱们讲的，记住了，这节课咱们讲的就是出现从原样原子出现重复次数的一个知识点，好吧？那下节课咱们再继续介绍其他的知识点，好吧？好，咱们这节课就教到这里，那下节课咱们继续介绍原字符，好，再见。